来，各位大家好，今天呢，我要跟各位啊，讲解一个观念，其实啊，在坊间中啊，大家有一套姓名学，大家是啊，蛮流行的，叫生肖姓名学。但生肖姓名学啊，其实这套生肖姓名学啊，假如你去看啊，网络上的视频啊，你会觉得哦，它好像相当的准确，可是啊，你假如在仔细去观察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啊，同年次对应到啊同生肖，同年次就是同生肖，它对应到同字的时候，老师却有不同的解释。这一点，各位，你仔细去看，同样的年次的人，结果啊，他来一个双木，两边一模一样的字，跟爸爸好，跟妈妈不好，这个全部都是依照他自己心的想法、灵感直接去推论出来的。也就是说啊，这一套姓名学里面，它有一大部分很需要靠的是什么？第六感，也就是所谓的直觉判断、灵感，因为啊，同样的字啊，对照的不同的同样的生肖，甚至是同样的年次的生肖，它都会有不同的解释，所以说它就会产生啊，这一种状况。那这种状况是在处于一个在拼命的直觉上，拼命精不精彩靠直觉，但是准不准确，能不能改在基础。那假如他能够产生出这一种状况的时候，就代表是说啊，他在拼命的时候有一个状况，他真的不是靠学术在拼命，他是靠着灵感在拼命。所以说你批在当下，你给他批的啊，你会觉得哇，好准，好准，好准。可是实际上啊，他在拼命的时候不是在靠他的学术，而是在靠他的灵感拼命。所以说啊，批的准跟会不会改是两回事。所以我学生啊，他啊在结婚的时候，他那时候啊去找一个啊，生肖姓名学的开山祖师爷，各位可以去查生肖姓名学开山祖师爷是谁，非常非常有名。他去找他，结果啊，这个姓名学老师啊就说啊，你的女朋友啊要改最后一个字啊，才会让他婚姻啊财富好啊。结果一改了以后，我的学生恨到现在，为什么？甚至我要教他姓名学的时候，他还有点排斥。我教他姓名学的时候，他还有点排斥，因为啊，他对这个老师非常非常反感，非常非常反感。他以为我要教他什么生肖姓名学，基本上、啊、那个对我来讲不是重点的哦。他就是帮他改一个字，符合他们两个生肖，可是到最后还是离婚，还是离婚。所以说、啊、他恨死。那结果啊，我们来帮他看看他的名字啊。各位不用想也知道了。他的名字就是女生最忌的全羊格的名字。最忌的。所以说你生肖用字啊，再怎么漂亮都没有用，生肖用字再怎么漂亮都没有用。那这一边就出现了一个，为什么批得这么准，但是改名字却没有效？因为生肖姓名学很重灵感，所以说相同的字对到相同的生肖，它可以批出不一样的事情。那代表的一件事，它的学术基础非常不稳定，没有所谓真正的架构。照道理讲，相同的生肖对到相同的字要产生一样的问题，但是他为什么可以同时对两个相同生肖而且同年次的人遇到相同的事，他可以解释出不同的事情？你不要跟我讲说啊，那是空间的问题，你不要想太多了，名字你要怎么对空间啊？就很像我们在八字，相同的八字我就会批出一样的运势啊，很正常啊。我们不会因为说这个人怎样，我就批出不一样的运势。要记得哦，相同八字是一样的运势哦。
哦，是一样的运势。可是为什么相同的生肖对到相同的智慧是不一样的东西呢？可见这个在批命的时候运用的不是学术基础，而是啊灵感，批命的灵感，学术基础非常非常薄弱，哦，学术基础非常非常薄弱，所以说产生批命精彩，改命啊一塌糊涂，哦，改名字改得一塌糊涂，哦，所以说各位，当你在学生肖姓名学的时候，我会劝你把生肖姓名学当作是一个，啊，练习批命灵感，它非常好用，哦，它非常好用，批命的灵感非常的重要，哦，简单讲啊，假设有灵，对不对？有个灵字，哦，两边，哦，都是木，对不对？他这边是爸爸，这边是妈妈，那他属猴子的，嗯，要看一下哦，可能对爸爸不错，对妈妈还不好，哦，为什么？哦，金克木嘛，哦，他这边呢，哈，哦，有个木中啊，好，哦，了，你要猴子喜欢在哪里？树林。哎，奇怪，怎么解释不一样？它两个不是都是木吗？靠灵感，这个就是靠灵感。各位，它不是靠学术，它靠灵感。所以说啊，猴子在树林里面好不好？当然好啊，猴子上树啊，猴子喜欢在树啊。可是猴子五行属金，金克木，所以说跟妈妈不好啊。随便他解释，这个的时候是靠灵感，而不是靠学术。所以说，你生肖姓名学你拿来啊练习批命的灵感非常非常好，但是啊，你假如把它拿来啊当做改名字的依据，会非常非常的糟糕，因为你不知道你在批命的时候靠的是你第六感在批命，而不是真正的依照学术的学理在批命。所以说生肖姓名学啊，没有所谓的什么很扎实的一个学术理论，它全部啊，虽然它有说什么啊什么生肖喜欢什么什么什么，可是呢它又有很多的例外，所以说它学问的架构非常非常的广泛，也就是说松散，它的架构很松散，但是呢可以用它来怎样练习批命，批命的一个灵感。所以说啊，在生肖姓名学来讲的话，我一般都会讲说啊，只要你是学生肖姓名学的，哦，你拿来帮人家论名字还可以，但是切记切记，你不要拿来帮人家改名字，会很惨很惨，因为啊，生肖姓名学的开宗祖师啊，哦，帮我的学生取名字都会这样的，更何况你们不是开宗祖师啊，哦，所以说他拿来啊，哦，他拿来论名字可以的，哦，就是说让你练习说哦批命时候的一个灵感，哦，让你在批命的时候可以活灵活现。但是啊，你只要拿来取名字，真的那就算了。好，我说真的那就算了，因为毕竟来讲啊，人就是人，不会是十二生肖，不会是动物啦。十二生肖它只是拿来啊，形容你的运程的一部分而已啊，它不是你真的属猴，你就跟猴子一样。哦，那假如属老鼠的就跟老鼠一样嘛？不会啊。所以说啊，不要反倒果为因的哦，不要倒果为因哦，哦。那很多人学生肖姓名学啊，就很容易犯了这个错误。他以为他真的很厉害，其实啊，他只是在练习批命的第六感，哦，批命的第六感而已。所以说啊，实际上，他们只要改出来的名字，通常都很惨，哦，通常都会很惨，哦，看有没有一半改的人有没有一半，哦，真的会像他们所讲的一样，哦，你这个字不好，你改这个字你就会变成怎样，基本上几乎都不会，啊，为什么？因为名字啊，它只影响人的 5% 而已，你怎么靠 5% 去改变它所有的东西啊，哦，所以说我一直在讲说名字真的没有到那么大的影响力，真的没有。所以说啊，什么叫生肖学大师，其实啊只不过是一个批命灵感大师，实际上在改名字的时候啊，学术基础是非常非常薄弱的，哦，因为啊，他靠的，你这样子要怎么解释都可以的，那个就是靠灵感，那个已经不是靠学术了，哦，因为金可以克木啊，他可以把它变成对爸爸不好，可是他整个灵，猴子在树林跟妈妈好，
这个是什么拼命的灵感，它不是真的学术、哦、它不是真的学术，学术就是说当它遇到了它就会产生什么样的状况、哦、各位，所以说相同八字会有相同的运势 哦会有相同的运势哦，只不过这个运势它印证的是在哪方面、哦、因为食神的意义很多，它会印证在那个食神，但是不知道是在哪方面的、哦、部分，那这个就不是哦，这个是纯粹就是它的一个拼命上，一下子要用灵这个字去看，一下子要用木这个字去看，那猴子属金、哦、一下子要用猴子五行属金，金克木、哦、所以说对父母亲不好，可是他一下子又说猴子、啊、在树林里面又如鱼得水，所以说这个是拼命的灵感、哦、它不是学术、哦、所以说各位要清楚这一点，免得啊、哦、给人家取了一个名字啊，到刚开始都很高兴，到最后啊、哦、吐口水吐得乱七八糟的、哦、就像我学生那样，一讲到这个老师啊，真的从头到尾啊骂到底啊、哦、真的是从头到尾骂到底。那各位啊、哦、对于啊姓名学这一派、哦、我会跟你说它是用来做什么的，训练你第六感非常非常好，所以说各位，你只要有看过我以前在帮人家测字啊，我用的就是生肖姓名学、哦、为什么我来帮人家测字，来、啊、我们在问财运哦，你生肖属什么哦，好，你属猴子，那你刚好出了一个灵字，你的财运怎样，你看哦，猴子在大树林里面财运不错，但是啊你要特别注意金克木，所以说啊你虽然财运不错，但是因为金克木的一个关系啊，你把财克掉了，所以说啊赚得多啊你其实基本上啊也会怎样赔得多，但是啊因为木一个零啊是大木只是一半，所以说啊你还是会有存钱。各位你看到我这样子是在用什么东西，我这样子在测字的时候是在用什么东西，这是学术吗？它已经不是学术了，纯粹就是我个人的拼命的灵感，这是我纯粹个人的拼命灵感，所以说各位学术跟拼命的灵感两者分清楚、哦、分清楚、哦、它是不一样的东西、哦、因为啊拼命来讲的话它只是在论出东西，可是啊你要变好不是这么简单的一件事，所以说拼命跟改善命运嘛，其实是两回事哦，是两回事，你不能够把它作为同样的一个论点哦，你要知道哦，拼啊拼命它是不等于改运哦，或者是改善、嗯，它两者是不一样的，拼命不等于改善哦，哦会批很多人很会拼命哦，但是啊一讲到改啊几乎都没办法，会批跟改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思维逻辑，各位你要清楚这一点，不然啊很容易啊就会陷入到说哇这个人拼命好厉害哦，所以说啊、哦、他一定可以帮助我，结果呢是不是很多人啊都流语啊只会批，但是啊他没办法改善，很多人都这样、哦、非常非常多人是这样，这个在我的眼里就只有半套而已，这只是半套而已、啊、叫做会批啦，会论不会做、哦、会论不会做、哦、因为客人问到最后总是会问你怎么办，可是该怎么办，你论得很准啊该怎么办，我的学生很怕人家问到他这个该怎么办，哦，会批啊但是呢该怎么办就很头痛啊，所以说各位要知道批论跟改善它是个两种不一样的思维，好，所以说啊你们
在不管啊齁、遇到去找人家任何的批命或者是怎么样，你们一定都会遇到要问对方齁、问这个命理师该怎么办。假如他真的啊都只会跟你讲说啊你就要忍忍啊改改脾气啦、齁基本上啊你就知道了，他是只会论的、他是只会论的那一派、那真的要改的话、当然了，我不会说啊什么法术啊，基本上我也不靠那种东西啦、我绝对是靠生活、从八字上给我的该怎么做、我该怎么去应用去着手。所以说在改的部分、就是一个我们命理师真正有价值的地方、会批其实啊倒还其次啊。为什么？你去看看电视上那些人、就算他作假的好了，你也看得很高兴啊，他批得准啊。可是实际上呢，准跟这个人的未来有没有关系？一点关系都没有。要如何去改？要如何变好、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点、非常非常重要的点、那我的重点一定是在生活，如何透过生活五行帮你改善、如何透过生活五行帮你改善、绝对、不会叫你改名字、名字我说过了，小朋友啦、我会在意啦，但是呢成人了那就算了啦，就反正已经烂到底了，那倒不如就从力量更大的八字去下手、所以说为什么我的学生、新加坡的、他过得就快乐。那时候他第一次来上课的时候啊，哇，瘦的就只有40几公斤，他说老师你看哦，第一次你看到我跟现在看到我胖了十几公斤哦。可是他胖了十几公斤来讲，他为什么还要来找我？因为他觉得有效，因为他的那时候的运程跟他后面来找我的时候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状态、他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状态，所以说、他才会想要说哎，在我身上能够再多学就多学、所以说啊，当他又来台湾的时候就找我、那又再一次的、教其他的东西给他。那这个啊就是说他认为这个学术非常有用、非常有用、那我本身也没有说靠什么法术，我就是很简单的你该怎么做而已、你该怎么去做。所以说啊各位，拼命不等于改运，批命完不等于改运。改运啊、批跟改是两种不一样的思维、各位要清楚、批跟改是两种不一样的思维。我在批命的时候啊也非常的厉害、讲的啊好像跟我看到的一样，而实际上当我只要给人家建议的时候，很抱歉，我马上思维就要转到另外一个系统去了，我就要转到另外一个系统去，而不是在用原来的拼命系统。所以说我才会跟各位讲，很多人犯了就是会批等于会改，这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状况，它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系统。所以说啊，今天啊就跟各位介绍这一个观念，批的活灵活现不等于会改善命运、那各位，因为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思维逻辑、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思维逻辑、所以说各位今天啊听了我这样子讲了以后、以后啊再不要再陷入了哇这个老师好厉害、他什么都好准哦。所以说啊，你以为给他批了命以后啊就会改，我跟你说有的时候啊批命归批命啊，改不改是一回事的，改不改是一回事的。那各位就清楚生肖姓名学的一个为什么它会那么的活灵活现，因为啊
他重的是灵活的技巧运用，而不是学术基础。哦，他不是学术基础。各位从我刚刚这样子在论断的时候，你就会，我只要不讲的话，你会觉得啊，哇，这个是太厉害了。但是我只要讲的话，你会觉得根本就好像胡说八道。那个就是一个灵感而已，那个就是一个灵感。好，那今天要跟各位分享到这边哦。那各位假如对于学术有兴趣，可以到部落格去看看我的文章。好，那我的以前的文章哈，到现在各位可以去看看我以前的观念跟现在观念有什么不一样。同样的，这些影片我也上传到 YouTube 跟 FB， 各位啊，看完以后有问题的可以在上面留言哦，我看到了就会啊回复你啊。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一边，那大家下次有缘再见，拜拜。